人，到普通朋友，曾经的我们也交换过所有把感情，后不小心弄丢，他们根本不懂，以为我们还有 feel， 问题出现在哪里？我想我只是暂时还爱你，如果给我多点时间，或许我可以适应这朋友的关系，一直保持着 loving you， 对你是那份 true， 毫不在乎，即使把自己伪装的那样酷。你说你不想被束缚，遗憾的我不应该试图把你说服，时光倒流多希望我是会